新年作，作者刘仲卿，乡心新岁切，天官独三人，莫自孤人下。春归在客先，缅怀东旦暮，江柳共红烟。已是中沙户，从今有几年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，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